多少个十年？
bagulho.山巅也曾进入低谷，二者都让我受益良多。嘿，玉骨头，你觉得我们能横行霸道一辈子吗？不，你应该买套房子，然后存钱养老。也许我们应该安定下来，过平静的生活。真的吗？我总在期待有朝一日你能。不，对生活来说，你只是一台死亡机器。多么忙碌的世界，世间万物中表里如一者又有几何？有钱人满嘴谎话，撒谎请你死到临头，你的遗产将渐行渐远，融入永恒，如同沙漠中的黄沙一般。放下你的尘世烦恼吧。山